我们今天画一个这个瓶子，就是一个瓶子里面长这个牡丹花，好不好？我们今天用这个纸，我裁了一个这个仿古的纸啊，仿古纸是这个4尺的横着裁的，这边裁的是40啊，裁的是40。那4尺这边的这是69，就是40乘69的，明白吗？你们可以自己用这个4尺的纸可以去裁一下，裁比4尺3开的稍微窄一点。我们在这里画一个葫芦，好不好？哎，画错了，这个葫芦不是2节吗？上面一节，下面一节，画个葫芦，葫芦上面写，然后这里写一些字，画一个比较特别一点的，好不好？好吧，我们画一个葫芦，葫芦里面有这个花，这个葫芦我们可以分2节，然后把这个葫芦画了花之后，这里画一朵，这里画一朵，好吧，画2朵，直接画2朵，画2朵花，这里这个地方画一朵，这里画一朵，2朵花，然后配一些，看一下有什么可以配，我们就去配进去啊。就是其实叶子的话，基本上都画不下去多少叶子了，然后这里写上一些字什么的。看一下这样子的一幅画，好不好？好不好？就这样子一幅画。那这个花的话，我们尽量画这种粉白色的，好不好？画成这种粉白色。那我们先画一个这个，我们找几朵花来啊？要不画这一朵？这一朵好看吗？画这一朵好吗？这朵花它跟我们平时画的一个绣球形的还是有一点不一样。这朵花整个呈一个长方形，然后它没有一个球，没有上面一个球，下面大花瓣，整体都差不多。你看它中间这一块，我们要看一朵花，我们要画它的时候，我们去分析它的这个整个的一个结构。可以看一下上面的这个结构哈，我们可以把它分为3层哈。最上面它也是大花瓣，看到没有？它的颜色第1层、第2层、第3层，看到没有？我们把这个最上面分为第1层。那第一层它的花瓣也是大的，看到了吗？它花瓣也是大的，然后颜色是浅的，然后物象是稍微虚一点，你看不清楚它有一些这个花瓣的这种，不是说每一个花瓣都能够看清楚，所以它的物象是虚的。然后第二层是中间的这一块，你看它这朵花长得比较奇怪哈，它是中间这一块花瓣是小的，然后颜色是比较深一些的，然后物象是实的。然后下面这一层花瓣它又是大的啊，它跟上面这一层是一样的，花瓣又是大的。然后颜色呢？颜色你看上去它是浅的，是吧？它实际上是有点灰，有点花灰，所以说我们还是把它定义成深的。然后物象也是实的，下面这一层的这个花瓣，大家看这一张图片都能看得出来，它这个花瓣它都能看得清楚，所以它的物象是实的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它的颜色。你们从这朵花来，大家一起看一下这个颜色。你们从这朵花能看到什么颜色？大家来看一下颜色啊，来分析一下它的颜色。大家都要学会去分解这个物象啊。颜色，太白和三绿。底色太白三绿，然后胭脂，底色还是太白三绿胭脂啊，就是看我们每一步加多少而已。第二个玫瑰红，这个颜色的话一看就看到是有玫瑰红，可以用一点紫色。你们想要用一点紫色，我们可以用一点紫色，然后胭脂还是要我们最深的地方还是要用到这个胭脂。好，我们用这几种颜色来画这个瓶子里面的这个花，好不好？
那我们开始调色，首先我们还是调这个底色，底色是这个太白。那这朵花我们用在这个仿古纸上画的话，想要画这种白色的比较浅色的花，我们把这个底色要稍微的调浓一点。那太白用完了，我再来一点太白。好，把这个底色调均匀。好，加一点3绿。好，我们这个底色稍微的调这个浓一点啊，这个底色，因为我们画这种浅色，在这个仿古纸上画这个浅色的，我们可以把这个底色稍微的调浓一点。我们每次记得画这个比较浅色的牡丹花，我们就把这个底色调浓一些；画深色的就把底色调稀一些。好，还有加一点这个胭脂进来。太白，尽量稍微的调浓一点，太白加胭脂加3绿加胭脂。好，底色调好之后，把它放在一边，然后备用。来，我们把今天要用的这个颜色挤出来。今天我们要用的是什么颜色？玫瑰红、紫色、胭脂。好，我们先来试一下颜色啊。我们先调一点点这个玫瑰红，调一点紫色，调一点胭脂，来试一下颜色。这是一种紫色了，其实它是比较紫的。我们如果加了紫色，它就稍微的紫一点点。玫瑰红我们玫瑰红用多一点哈，这个玫瑰红用多一点。玫瑰红胭脂。好，我们试一下颜色啊。我们现在只是试颜色，试的颜色可以了，我们就开始画了，好不好？我们要画一个这个葫芦，大概用铅笔，你可以用铅笔啊。亲爱的家人们，你这个葫芦画不好，可以先用铅笔。用铅笔画出一个大的形状来。
就是你画不准的时候，你可以用铅笔先画出一个形状，画出一个大概，勾出一个大概的形状，然后再用毛笔去画，不要一下子，等一下这个葫芦你没有画好。好，大概一个葫芦，大概的一个形状。葫芦的口是比较小，是吧？你们都有画过葫芦吗？大家先画一个葫芦啊，勾出一个形状来，大概的一个形状。然后我们再在葫芦里面画花。如果说你的铅笔看不见，你可以用淡淡的墨，用这个勾线笔啊，用勾线笔把这个葫芦再画一次。我们画这个血液的话，有可能就是有的时候画的没有那么准，因为都是随手这样子去画的，没有像画这个油画呀，或者是工笔一样的去把它弄得特别标准，都是随手这么去画的。好，葫芦的大形我们先把它画出来。够不够圆？好，这个葫芦，哎，还挺圆的，就这样子随手画还挺圆的，是吧？这边这个线条再画重一点点，还是挺圆的，可以啊。我们来在这个葫芦里面画这个牡丹花。我们今天画这一朵，好不好？好，我们这朵花用的颜色是这个玫瑰红、紫色还有胭脂。首先，我们把这个玫瑰红均匀调一层在笔的1/2的地方，一边调笔要一边转动，要把这个颜色一定要把这个颜色要调均匀，然后笔尖蘸一点点胭脂，紫色可以先不用。好，笔尖蘸一点胭脂，我们开始画这一朵花。这朵花我们从这个中心的部分开始画，中心的颜色比较深一点点，它是一个碎花瓣的一个组合。我们把这个底色弄一点到盘子里，加一点水吧。因为我现在感觉这个底色它稍微的太干了一点点，我们稍微的把它调稀一点点。我们在边沿浅色的时候，我们再用干一点的这个底色来画。你画深色的时候，还是底色还是不要太干了哈，太干了我们画不动啊，调色调不动，颜色没有办法深。所以我们画深色的地方，我们还是颜色还是稍微的浅一点点。
好，就是碎花瓣，这个都是一个刚开始都是一个碎花瓣的一个组合，各种各样的碎花瓣，各种各样的碎花瓣。这个是玫瑰红，我们刚开始调的都是玫瑰红，你可以调一点紫色。刚刚有家人说想要紫色，好，各种各样的小碎瓣。这个花瓣它没有分说正反瓣什么的，它都是一些碎瓣的组合。颜色一定要调均匀啊。好，这个花瓣让它更小一点。各种各样的小的细节、小的碎花，这个里面中间这一层就是说很多很多这种小碎瓣，我们尽量把这种花瓣画的小一些。笔尖要沾一点点胭脂，笔尖沾一点胭脂，它才会有这种颜色的这种深浅的这种变化。啊，让它有很多层次的这种感觉，可以画一些这种长一些的这种花瓣。颜色要调匀哈，你看我这一笔颜色没有调匀，如果你有一笔颜色没有调匀，它这个马上就能体现出来。好，这个玫瑰红、胭脂。玫瑰红、胭脂，颜色要调匀哈。虽然说只有两种颜色，笔尖上要有胭脂，但是颜色要调匀。这个花瓣有一些很碎的。就注意细节啊，我们要画的细的地方，我们把它精细一点。来，玫瑰红。
好，这个是中间的这一部分，中间这部分比较深色的，我们基本上就画这么多哈，这一块深色的地方。那我把这一块有一些地方更深的地方，我们把它加深一点。好，然后我们再画这个外围，外围这一圈越来越浅了，而且花瓣也越来越大。好，我们还是一样的调色。那浅色的地方我们就不要调，把颜色调那么浓。笔尖上沾一点点胭脂。笔尖上还是要有一点深色的在啊。我们先来画一个大的花瓣。好，这里来一个大花瓣。大花瓣旁边也会有一些这种小花瓣，让大小相搭配。虽然说我们这朵花，实物的花可能没有这样子，但是我们在真正我们在作画的过程中，我们要注意这种大小花瓣的这种搭配。好，到边上来，越来越浅，颜色越来越浅，花瓣也越来越大。好，我们现在蘸的是这个底色啊，这个深一点的底色。为什么要用深一点？因为我们在这个仿古纸上画，就让它白一点，让这个白透出来，明白吗？要深一点的原因就是要把这个白透出来。好，边缘的花瓣，花瓣是越来越浅，颜色是越来越浅，但是花瓣它还是有大有小。注意画的时候，我们随意一点，用这个笔尖去点加推啊。好，颜色不管是多浅，我们的颜色也要调匀。你看一下这一笔，看到了吗？这一笔颜色没有调均匀，看到了吗？能看到吗？没有调均匀，它就会出现这样子的。所以说，不管是在你画哪一笔，画的什么时候，我们颜色一定要调均匀啊。颜色调均匀才是你画好这一朵花的这个最关键的这种点。我们这个底色稍微的浓一点点，画这个浅色部分的时候，如果底色太稀的话，你在这个仿古的这种宣纸上就看不见了。好，有一些各种大小的这种花瓣，但你小心不要超出这个瓶子啊。画的时候不要超出这个瓶子，我们这个花是在瓶子上面的，不能超出去了。好，我们来画下面这一部分的花瓣。下面部分的花瓣，我们要把底色调浓，调多一点，调深一点，调成一点灰灰的颜色。我们再把这个胭脂再加一点进来，三绿也加一点进来。紫色没有用上，因为今天这个钛白很浓，用的紫色的话有点灰，知道吗？我刚刚试了一下，如果用上紫色，它会有点灰。因为底色我们用的很浓，知道吧？因为画的这个仿古纸上，我们要画这种浅色的，
画这种浅色，所以用的这个底色很浓。好，还是一样，我们底下面你们想要紫色，我们用一点紫色啊。下面的花瓣，大花瓣下面的这个深一点的地方，我们用一点紫色，让它的颜色稍微的有一点点这种渐变。然后胭脂也会用到一点点，底下这个花瓣它颜色是越来越深，所以我们要用到一点胭脂。好，很多层的这种大花瓣啊，这个胭脂我们要蘸多一点点，深一点点，稍微的。颜色稍微的调多一点，因为这个太白我们调的很干啊。下面颜色稍微的有一点点区别了。这个瓶子的话，我们还要进行处理的，不是说就是这样子，我们瓶子还要做颜色。好，底下也是一些大花瓣。这个也是一个绣球形的，也是属于一个绣球形的。这下面的花瓣你自己去组织啊，都是有大有小，有大的有小的。好，这个花瓣让它张扬一些，让它伸出来。
来，我们这上面也画一朵，这上面画一朵，我们用这个紫色的吧，我们用这个紫色的，加一点这个玫瑰红。这上面画一个这个花苞吧。颜色还是稍微的深了一点，如果更浅一点，它会更好看一点。那深了就深了吧，我们就按照这个深的来。好，我们画一个花苞啊。画一个花苞，我们就包起来这个花苞。本身这个花如果要画浅一点呢，可能效果在这个画面上的效果可能会更好，但是呢，浅了真的在我们在直播间怕看不清楚，所以我们还是把它画深了一点，就稍微的深了一点。我们先把这里画一个花苞啊。其实这个底色调的太深了，还是调太干了，它画起来是不好画的。我们尽量调底色不要太干了，太干了不好画。当然我们自己画的时候，你可以画浅一点。这幅画的话，颜色画浅一点更好看。在直播间太浅了，我怕看不清楚，所以才画深了一些。知道吗？如果说我们画的太浅的话，在直播间根本就看不清楚。但是呢，画深了呢，画深了底色调浓了，它有点像画这个生鲜纸的感觉。好，这个花心把它包起来，花心的地方最深。我来看一下要不要画一点叶子。来看一下画点叶子，我们来稍微的画一点点叶子哈，稍微的画一点点叶子，看一下这个叶子用什么颜色去搭配它。到时候我们这个葫芦还要染一个颜色，葫芦要染一个颜色，山绿、藤黄。
好，我们用这个3绿，基本上用3绿吧，不要用藤黄，不要太嫩绿。我们这个用3绿，蘸一点胭脂。蘸点胭脂。基本上也看不到叶子了，可能会偶尔有一点点伸出来这种感觉，往后。有一点点叶子出现啊，一丁点叶子出现。会有几片这个叶子。好，有一点超出来，不要超出去了。我们顺便用这个胭脂勾一点点叶筋出来。你看，我们颜色没有调匀，这个笔触感就感觉有这个笔触感，就有这个叶筋了。好，这个花，然后我们再调一个底色啊。叶子是3绿和胭脂。那我们调一个整体染一个颜色。这个葫芦，把这个葫芦整体染一个颜色。加点水。我们要厚涂，这个瓶子我们要厚涂，所以这个颜色调的是比较浓一些。里面要加一些墨进来。再加一点水，它太浓了一点。好，我们加点墨，用笔尖蘸点墨进来，稍微有点黑的这种感觉。再加，基本上要调成一种黑色。来一点这个太极蓝，再加一点太极蓝进来。看嘛，是这种墨绿色，调成这种墨绿色。
来，我们试一下颜色。好，我们在这个仿古纸上试一下颜色。试了颜色，你觉得颜色不好看的时候，你可以再加其他的颜色。那我看一下，还再加一点什么颜色？再加点橄榄绿，再加点橄榄绿。好，橄榄绿可以再多加一点。用的什么颜色？你们记得吗？里面有头绿，有藤黄，有太青蓝，还有这个橄榄绿。我们在调这个颜色的时候，你就自己看啊，就是自己看，你调了之后，你觉得差什么颜色，你就加什么颜色进来。那我们换一支笔来涂。我们这个瓶子的话要进行处理，不是说我们就把它涂一层就可以了。涂完之后，我们还要用这个金色，到时候用这个金色做一下效果。这个颜色是很浓的，很有覆盖力的。我们这是厚涂，不是薄涂。
干脆把这里一起涂了吧，这里就不留了。把这里这个纸不平涂出去了一点点。
这个地方涂出去了一点点哦，怎么去把它圆回来？我们后涂的时候，你们要把它涂均匀呢。你们有金色的吗？你们有没有金色的颜料？来，我们来金色的，来，金色的有吗？都有金色的是吧？金色的来，挤金色的出来了啊！好不好看？我也不知道，真的不知道好不好看。来，我们用这个金色的。
加一滴水。这个笔上太多绿色了，没洗干净。好，我们把这个花瓶进行处理一下。啊，这个金色再来一点，金色不够。来画，简单的画一些花纹上来。来一些纹路啊，里面随意的画一些这种纹路，隐隐约约看得到的这些纹路。画一些花纹上来。好，这个底下也是一样。本来我们要把这个花盖住，往上喷这个金色的，往上喷会更好。但是现在我们没办法去喷，所以我们这么去点它。或者是我们拿一个纸巾吧，拿一个纸巾把它揉一下，然后蘸这个金色的，然后不够的地方我们再去点，拿这个纸巾还是会更好一点啊。
我现在用的是纸巾哦，扎了一点纸巾过来。来，不够的地方，纸巾点的不够的地方，我们再去处理一下，稍微加一点。没有金色就画不了，没有金色用这个藤黄，没有金色你们用藤黄色试一下。这个瓶子有没有质感？质感出来了吧？它现在就有质感了。本身我是想把这个花画的更白、更浅一点，更白、更浅一点，它可能会更好看一点。然后这里写一些字哦，写一些字就可以了。这上面提上字就可以了。提字的话，我们就先不提了，明天我们看效果哈。画一点花心啊，画一点花心，加上一点花心进来。